来，我们来看下面一个词组 track down。track down 叫做追踪啊，追踪往下追。track 刚刚讲过，跟踪、追踪，没骗你吧？He tracked down a giant panda to its lair。啊，他追踪一个巨大的熊猫，追到了它的洞穴。啊，lair 叫洞穴的意思。好，这个很简单，不难。我们接着往下看，下面一个词叫做 trading。啊，trade 做生意没问题，in。在里面做，在外面做，我管你跟谁做，反正是做生意啊。The firm trades in textile goods，这家公司经营纺织品商品啊，纺织品叫 textile goods 叫纺织商品。The firm trades in textile goods 啊，叫这家公司经营的是纺织品生意。好，搞定，简单。Trade off 来，慢慢有感觉了吧？刚刚也是做买卖，trade in 好歹是里面，他在里面做什么买卖的？Trade off, 卖出去，因为 off 讲过分开离开，对不对？飞机起飞 take off, 所以 trade off 叫把东西卖出去，所以叫卖出啊，还有换掉，替换掉卖出。于是出现一段话叫 He trade off his bicycle for a radio. He trade off his bicycle for a radio. 啊，他把他的自行车卖掉了，换掉了，为了什么？为了一个广播 radio 啊，叫 He trade off his bicycle for a radio 啊，他把他的自行车卖掉，换了一个收音机，就这个意思啊。好，再来看交替，交替换位 ，trade off 就是把东西卖掉嘛。当然，这个卖主要是卖的去换东西的意思。于是出现一句话 ，they trade off with each other 啊，他们交替互相换位 ，trade off 两个人互相做买卖嘛。这里的 each other 也就看出来了，互相买卖东西，也就是互相换位。They trade off with each other for first place in the exams. 也就是说，他们在考试当中，这个考第一的位置啊，两个人互相交替。也就是这次考试他第一，下次考试他第一，两个人轮流坐庄。所以 trade off 可以翻译成轮流坐庄，听懂了吧？也就呼应了我们另外一个有这种轮流转的意思，叫 shift。shift 在英语当中也经常考啊。我们键盘上那个 shift， 看到没有？Shift 它还有一个意思叫做换班，换班啊，就是可以换班了啊，所以大家可以注意一下这两个词的感觉啊。Shift, trade off， 来整个句子读一遍 ：They trade off with each other for first place in the exams， 在考试中经常换位，交替第一。来 ，trade on or trade up on， 那么 on 靠在什么东西上，在什么什么东西上做买卖啊，在某个东西上做生意。叫利用这个来谋私，叫利用某某东西来谋私 ，trade on or trade up on， 啊，利用某某东西来谋私。好，我们看句子 ，She shouldn't trade on or up on my sympathy. She shouldn't trade on or up on my sympathy. 啊，叫她不应该干嘛？不应该利用我的同情心来谋私。叫 She shouldn't trade on my sympathy. 这种句子是真真正正能提高各位语感的。啊，他不应该利用我的同情心来做买卖，你这么翻也是对的。他的意思就叫做你不能利用我的同情心赚取私利，就这个意思啊。就 She shouldn't trade on my sympathy or trade up on my sympathy， 同情心。那么这里的 shouldn't 也就是 should， 考的算比较仁慈了。那么平常正常考核，它应该改成 be supposed to， 这是 should。经常被替换的一个用法叫 be supposed to， 就等于 should， 叫应该干嘛干嘛，应该做什么什么。也就是说 she should do something 就变成 she is supposed to， 那她不应该 she shouldn't 就变成 she is not supposed to trade on my sympathy， 啊，不应该拿我的同情心做买卖。好， transform into， 变形金刚都看过 transformer， 对不对？ transformer 变形金刚，那么 transform into 叫转变成什么什么东西，变成一个什么什么东西，叫 transform into。 于是我们看把什么什么变成什么什么来了。 The vitamins 维他命 are needed for transforming foods into energy and body maintenance， 叫维他命是很必须的，用来干嘛？用来把食物转变成能量和身体的机能。你看 maintenance， 大家注意 maintenance 最早来自于动词维持、维护、维修，那个字叫 maintain。 那么没有几个人把这个 maintain 动词的名词写对过，名词叫 maintenance， 它叫做维持、保养、维修。比如说汽车的保养就叫做 the maintenance of a car。 那
那么 maintenance 也可以叫维持身体的能量和机能，所以叫把食物变成身体的能量和身体的营养，你随便怎么翻都行。这里的 maintenance 不是维持身体吗？那就是营养了啊，变成能量和营养。好，大家注意啊，叫身体机能。那么这里的 transform into 叫把 A 转变成 B，transform A into B 这种有很多。最早我们学的第一个 turn A into B，对吧？turn 叫做转变。那么除了 turn 之外，还有一个刚刚讲的 shift A into B 也是可以的。然后 transform 也是可以的。最后一个啊，还有什么叫转啊？我们刚刚讲之前讲过的一个叫开关叫 switch A into B。也是可以的啊，都叫做转变，大家记一下，都是搭配 into 啊。好，我们接着来看下面一个 treat of，treat 本来叫对待、招待，还有请客吃饭的意思。那么 treat of something 叫做探讨，等于 discuss。哟，这个牛逼了，对不对？哎呦，不错哦，以后不要写 discuss，写 treat of，不就替代了吗？讨论、探讨来了。The essay treats of the progress in cancer research。Essay 叫做文章啊，这篇文章探讨了癌症研究的进展，叫 The essay treats of the progress in cancer research 啊，文章探讨了癌症研究的 progress 叫进步、推进啊。The essay treats of the progress in cancer research 啊，癌症的这个研究啊，推进、进步。Essay 不难啊，treat of 搞定，再来一个。Triumph over 来，大家一辈好像学英语这么久，只认识一个词叫胜利，就是诶，BV 什么意思？好多人不知道，Yeah 什么意思？Victory 胜利的意思啊，Victory 那个词叫胜利。那么胜利的另外一个高端的表达就叫做 triumph。Triumph 做名词叫胜利，那么做动词呢就叫 defeat，叫击败、打败 defeat 啊，那也就是 beat somebody down。你看，beat somebody down，把你打倒，不就是击败的意思吗？beat somebody down，defeat。那么 triumph over，何况这个 over，在他头顶越过去了，盖过他了，那不就叫做击败吗？所以 triumph over 就叫打败的意思。好，那么接下来我来讲这个句子，叫 in both oral and written English，无论是在口语还是书面语英语当中，written。书面语 oral 口语嘛，无论是口头表达还是书面语的英语 ，talking is triumphing over speaking, spontaneity over craft， 什么意思啊？叫 talking is triumphing over， 来来来，即使在考试那天不知道 triumphing 什么意思，也知道 over， 对不对？叫交谈胜过口语表达，也就是说，你无论是口头表达还是书面语，你要让别人感觉，让读者、让听众感觉你在 talking 而不是在 speaking。Speaking 有点像说教，就自己说。我估计到今天很多人都不知道 talking 跟 speaking 的区别。Talking 考试就两个短语，一个叫 talk to somebody， 一个叫 talk with somebody。无论如何都有对象的，所以 talking 叫谈话，而 speaking 叫自己一个人说。听懂了吗？所以这句话可以理解成交谈是胜过只是说的。啊，所以你们在书面语也一样，你的文字一定要怎么样？同理心。我讲了多少遍的这个词叫 empathy 叫同理心，对不对？就是你要跟别人交换。什么叫同理心？叫 to understand other people， 叫要懂得别人，要懂得怎么去利用好别人，那叫做 empathy， 叫同理心。能听懂吗？所以 talking is triumphing over speaking， 叫聊天一定比说更重要，交谈比只是说更重要。那么这里变成了 spontaneity over craft。Spontaneity spawn 什么意思？最早有个单词叫赞助 sponsor。 来，请问我专注捐钱给你赞助你，这能逼我吗？我们被逼捐，以前有过，小时候不捐红十字会扣，真干过这样的事，丑不要脸吧。哎，捐赠一定是慈心善心，是不能被要求的。所以网上很多屌丝骂啊，你这么有钱怎么才捐100万啊，这种人绝对他妈是要被埋了的，被历史当成垃圾一样扫进垃圾堆里的。你不能去要求，道德不能要求，不能被逼，不能衡量。Sponsor 什么意思啊？Sponsor 自发的意思，赞助一定是自发的，所以大家先记住 ，sponsor 叫赞助人，赞助才有了这个名字叫 spontaneity。它的难度在于重音位置，叫 spontaneity 啊 ，spontaneity 叫自发性。那么自发的，没有人逼的，突然自己蹦出来的，所以叫做自由发挥，有感而发，
也就是聊天谈话比只是你一个人说要更好。然后呢，平心而论，有感而发，自由发挥，有点像你有 freestyle 吗？啊，那个中国有嘻哈，就有感而发 ，over craft。craft 叫什么？本来叫手工设计，技术好，叫 craft， 对吧？我们说过工匠精神，其中有一个版本的表达就叫做 craftsmanship。你看 ，craftsman 就叫手艺人，所以 craft 是有意识、有技巧的。那么这里的 craft 翻译成技巧、技术。啊，你看工匠叫 craftsman， 工匠精神可以叫 craftsmanship， 当然还有第二个版本叫 artisanship， 一个道理。artisan 只不过是玩艺术的工匠啊， artisanship 也叫工匠精神啊，一个是技术派的，一个是文艺派的，所以可以这么理解，理工科可以用 craftsman， 文科可以用 artisanship， 都叫工匠精神啊，那么这两种人都叫工匠，那么所以这里的 craft 叫技巧，引申为设计好的。听懂了吗？所以叫交谈会比只是你一个人说更好，而自由发挥、平心而论、有感而发比你设计好要好。就好像我说过，一个优秀的演讲一定不是我自己把稿子逐字写出来背下来，那就叫 craft。 那有感而发只是有一个大纲叫 spontaneity， 在我另外一门课叫 talk like TED， 叫像 TED 一样演讲，因为大家知道伟哥今年已经成为了这个 TED TEDx 的策展人啊，我自己也讲了一场 TED， 讲了我们伟林的理念啊，然后认识了一群讲 TED 的朋友啊，所以我自己也很自豪，以前年轻的时候对自己吹的牛逼，去 TED 讲座，哎，我真的讲了。那么我当时讲的时候写了一篇稿子，最后我怎么都背不下来，因为这么多年我讲课说话的习惯都是我不能背诵，我一背诵我就废了，所以我最后还是决定就列几个纲在手上，几个关键词自己熟悉，自己讲，自己发挥，根据现场进行一些调整，反而效果是最好的，这种效果就叫做 spontaneity。那么它对应的一个形容词考试也经常考，叫 spontaneous， 终于到这儿了，叫 spontaneous， 叫自发地、自然地、自发地啊，自然地叫 spontaneous， 副词 spontaneously， spontaneously 叫自发地啊，自然地，所以大家注意啊。那么这个句子的地方明显有一个省略，看到没有？ Talking is triumphing over speaking， 那么这里省略了 spontaneity is triumphing over craft啊，这里省略了 is triumphing 啊 ，triumphing 啊 ，triumphing over。好，整个句子我们再读一遍 ：In both oral and written English, talking is triumphing over speaking, spontaneity over craft。啊，也就是 spontaneity is triumphing over craft。啊，好，这个部分也不难过。Try on， 那么 on， 我们最早学过叫 put on the clothes， 叫穿上衣服，所以 try on 也叫做试穿。那么 Lucy tried on the skirt and found it was too tight。 这 Lucy 呢试了一下这件 skirt 什么意思啊？ skirt 叫做裙子啊。那么只不过这个 skirt 跟 dress 很多人一直会以为两种裙子是一样的啊，是有区别的。 dress 一般是这个短裙，而这个 skirt 是连衣裙啊，连体裙，所以区别在这个地方。叫 Lucy 试了一下这件裙子 and found it was too tight， 发现太紧了，哎，紧就对了啊，不紧怎么能性感呢？所以这句话还是大家理解了啊，所以这句话可以理解成是夸人的啊，当然也可以说，你说伟哥骂人的理解就是胖了啊，这件衣服穿不上去，看语境了啊。叫 Lucy tried on the skirt and found it was too tight， try on。 好，那么我们看下面一个叫 try out， try out 叫做实验啊，把东西试一试能不能跑出来，所以加了一个 out。 所以看句子叫 The director wanted to try out the new actor for the part 啊，叫做这个 director 什么意思啊？ director 叫做有可能是导演啊，也可以是某个项目的主管，都可能啊。Wanted to try out the new actor for the part， 想要用这个新的演员来尝试一下 the part， 叫一个角色啊，像启用新人，所以以后翻译启用新人就可以说 somebody or some director， 某一个导演 wanted to try out the new actor for the part， 啊，想用新演员来试一试这个角色。那么这里的 the part 就相当于 for the subject 啊 ，subject。叫主角啊，那其中一个角色就叫 for the part， 区别在这里啊。那么我们再来看 try to do something， 叫设法做某事，尝试做某事，它和这个短语有区别，叫做 manage to do something。 那么 manage to do something 叫设法必须做成，注意区别在于 manage
指的是一定要做成，而 try to 只是尝试而已，所以这两者的区别就在这里啊。try to 是试着做，而 manage to 是必须做成，大家注意区别。于是我们看句子叫 visualize 啊，来自于形容词 visual。visual 什么意思啊 ？visual 叫做视觉的，比如说视觉效果叫做 visual effect 啊，叫视觉特效、视觉效果。而这个 visualize 叫想象一下啊，你眼前看不见，你可以想，使你仿佛看到了一些东西，所以这个词叫想象。因为后面的动词后缀 ize 叫使某人怎么怎么样，所以叫使你看到，脑子里想到一个东西，仿佛看见了它的未来一样，所以这个词的意思叫想象。想象一下就等于 imagine， visualize 等于 imagine how you would like it to end， 想象一下你想怎么结束这件事情，叫 how you would like it to end。The next time it occurs， 下一次当这件事发生的时候， try to wake up just enough to control its course， 试着努力醒过来，来尽力的去控制它的过程， to control its course， 看到没有，也就是这个整个句子说的是关于做梦这件事情啊，关于做梦，做梦你要努力醒过来，来控制它的过程啊，你要想象一下下一次啊这事发生的时候该怎么办。当然我认为这句话是一句大屁话啊，你梦还能控制啊，小时候我们都做过梦，想在梦里醒过来那是一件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啊，所以大家了解一下这个句子。那么这里的重点依旧是这个词叫 visualize， 叫想象一下，好，不难。我们再来接着往下看， turn away， turn away， away 什么意思啊？ away 叫做离开的意思啊，于是这里的 turn away 的意思叫做把什么什么东西打发走，回绝。比如说看整个句子叫We can't turn away those who need help. 对于那些需要帮助的人，我们是没有办法把他给回绝的。那 turn somebody away or turn something away 都叫做把某件事情排除在外的意思啊。turn away. 那么 turn 在考试当中应该是一个非常经常考的一个词。那么我们最早关于它啊，比如说做回应、做名词叫做 in turn， 叫作为什么什么的回应，在我们后面录制到 I 开头的字母啊的时候，那么大家不要忘记，我们首先录制的是 A B C 和 S T 这五个字母，在英语的26个字母当中，这五个字母引起的词汇占据了整个词的一半的份额，所以我们把这五个最难啃的骨头啃下来啊，眼看得到 T 了啊，快了，各位加油啊！那么这个部分练完之后，后面压力很小。那么我们看 turn 做名词，在后面我们重新讲到 I 开头的单词的时候，你会看到一个词叫 in。和in相关的词组后面多半加的是一个名词，比如 intern 就是其中之一，它的意思叫做作为回应、作为回报啊，有点类似于 turn back， 叫我们返回来看。 The rain is getting heavier, we'd better turn back， 雨越下越大。注意中国人学英文有一大毛病，喜欢用中文和英文做一一对应，比如说雨越下越大，我们中国孩子提到大这个词的时候更多想到的是 big or large， 所以我们会写get larger or get bigger， 那都不对，其实雨越下越大在西方用的是 heavier， 很重的意思，像 heavy 这个词大家不能只有重，比如说这个人口味很重啊，我们经常开玩笑说老司机 old driver， 重口味它也叫做 heavy taste， 比如说成年人之间说话开的玩笑它就可以叫做 heavy taste 啊， taste 叫品味，一般我们夸人说他穿着很好看就可以说 you've got a good taste， 品味真好，也可以说 you've got a bad taste，都可以啊，所以 heavy taste 叫重口味啊。那么同样如果说口味很轻，我吃菜很清淡，用哪个词啊，用的是 light 啊，清淡的啊就可以了。所以 the rain is getting heavier, we'd better turn back， 叫雨越下越大了，我们最好还是回去吧啊，就这样一个意思。好，那我们接着往下来看 turn down， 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down 叫下来啊，前面我提过一嘴 turn down， 反过来把音量调大叫做 turn up，对吧 ？Turn up 叫调大 ，turn down 叫调低，还有一个叫 turn on， 不好意思打了一个嗝，它叫打开。那 turn off 叫关闭。注意啊 ，up down 是一对 ，on off 是一对啊。我们平常调这个调音设备上按钮 button， 也可以看到 on off 这两个键，对不对 ？Down up 是下上的意思。那我们看到，除了这个 turn down 叫把东西调小之外，它还有拒绝、回绝等等这样的意思。比如我们看句子，第一个。最常规的意思调低调小 Please turn the radio down a little、请把这个广播、调小一点叫 turn the radio down a little。 同样 turn down 有回绝某人的意思、把某人压下去了，那关键回归了这个介词 down、把东西压下去了。于是看 Her proposal was turned down、她的建议被顶回去了，被压下去了，也就是被
拒绝了，被婉拒了啊。那么在英语当中代表回绝，被拒绝 turn down， 好歹有个 down， 大家根据上下文也能猜出来。那么单个动词呢叫做 decline， decline 就叫做回绝拒绝，所以叫 her proposal was declined， 如果放到这儿肯定要加 ed 了，被拒绝了。那么大家以前学 decline 叫下滑，那 decline 做动词， decline 做动词有个意思叫委婉的拒绝啊，所以叫 her proposal was declined 啊，叫她的建议被回绝了，就这么来的。好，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再来看下面一个叫 turn in， turn in 叫上交啊， turn in 把东西交进来给我， in 叫里面拿进来，所以 turn in 第一个意思叫把东西交给我，上交的意思啊。那么当然了，上床睡觉就不说了，肯定后面要跟 bed， turn in the bed也差不多。当然了，比如这一句 He turned in at 9:30 last night， 昨天晚上他九点半把自己转进去了，转进哪儿啊，肯定是转进被子里了，所以叫昨晚九点半他就睡了，叫 He turned in at 9:30 last night。 那么 turn in 还有一个意思叫上交啊，把东西交进去， Please turn in your composition， 请把你的作文交进来啊，也就是上交你的作文。最后把自己交进去了，把自己交代进去了，把自己转进去了，那叫检举自首，所以自首叫 turn in， turn in myself， 自首的意思啊。好， turn in 不说， turn into 就变成了我上次讲过的，来还记得吗，开关那个字叫什么， switch， switch 叫开关，那么 switch into 叫转变成，那就等于最早的 turn into， 包括我们讲过的叫 shift A into BTransform 还记得吧，变形金刚那个词 Transformer， Transform A into B 都叫做把什么什么转变为什么什么，变成的意思啊。于是我们看到这个句子叫 This turned shopping into a public and democratic act， 这开始把购物变成了一个公开的和民主的行为，比如在线购物非常公开非常民主啊，自己挑自己点。 This turned shopping into a public and a democratic act 啊，叫这把购物变成了一个公开民主的行为， democratic 叫民主啊，民主一直比如说西方美国老是有一种圣母婊的感觉，把自己当成模板，所以 demo 看到没有， demo 叫样板的意思啊，我们是民主的样板，所以我们要向全世界推广，他觉得自己是样板，他觉得全世界都应该变成他认为正确的样子，所以 demo 叫样板，民主就是把这个样板在全世界推广啊，叫 democratic 就这么来的啊，叫民主。那么我们经常看到的这个民主社会民主的名词叫democracy， 关键是大家看到这个重音的位置啊，叫 democracy， democracy 叫民主，它是个名词，形容词 democratic 我讲过单词读音关键就是重音位置要准， democratic， democratic 啊， democratic 叫民主的，那么 democratic act 叫民主行为啊， democracy 名词民主。好， turn off 来了，关掉，把东西关掉啊，失掉关掉，当然有离开的意思，为什么，因为 off， 所以你看这个意思都不用背的，使丧失兴趣不用背，就是离开了，离开了啊，那么就是肯定是没兴趣才会离开，所以这种搭配你根本不用担心，它完全取决于上下文的语境，这也是为什么我说这种词我根本就不会背这个意思，因为我知道只要我锁定了 off 的情感，在具体的上下文当中我一定是可以反映出来的，大家要有这样的信心，所以在读这个句子的时候你甚至可以不用想起 turn off 到底是关掉还是离开还是失去信心还是转弯，你只需要把这个 off 的感受跟 turn 这两个词合在一块放在脑子里，根据上下文来推测，比如这句话迅速可以做出判断，叫 Each time he heard the approaching footsteps of his mother， 每一次当他听到 the approaching footsteps of his mother， 每次当他听到他母亲靠近的脚步声的时候，啊 ，approaching footsteps， approaching， 做动词 approach 叫接近靠近 ，approaching 叫走近的接近的 ，footsteps 叫脚步声，啊，叫每一次当他听到他母亲慢慢靠近的脚步声的时候，所以叫 each time he heard the approaching footsteps of his mother， he would turn off the light， 啊，他会关上灯 ，and faint sleep。啊，你们看这里的 faint sleep 猜也能猜到，哪怕你没背过一个词叫 faint， 你也知道 and 连接的是并列成分，像每次听到妈妈靠近的脚步声他就会关上灯然后呢假装睡着，对不对，哪怕没背过也知道这个词 faint 叫做假装，开始迅速的在脑子里出现很多词，你看以前假的虚假的叫 fake， 没错吧，叫 fake 肯定叫假的意思啊。
好，那么关于这个 feign 呢，它叫做假装啊，我就不再赘述了，比较简单啊。那么这里叫 and feign sleep 加 ed 是因为这是过去式而已，所以大家根据这个用法也能猜出 feign 直接加名词就可以表达成装什么什么事儿，比如说 feign sleep 就可以叫假装睡着。那么装死可以怎么说？装死就可以说 feign death。对不对 ？Feign death 就可以叫装死的意思啊，所以大家注意这个 feign 啊是这样的用法。好，不难。继续，我们来看 turn on， 这次叫打开了啊，把东西给打开。那么我们看 she turned on the TV set， TV set 就是电视机啊。这个 set 做名词可以叫组的意思啊，一组两组，所以 TV set 就可以叫电视机组，其实就是电视机设备。他打开电视 ，turn on the TV set 就等于 turn on the TV。简单。再看 turn one's back on， 把某人的后背对着他。也就是我现在脸都不愿意正对着你，我用背对着你，所以这个词叫背弃，不理，不理某人了，用背对着你，叫 Under no circumstances should you turn your back on your country， 在任何情况下你都不能把你的后背对向国家，也就是说任何情况下你都不能背弃自己的国家，叫 Under no circumstances should you do something。 来，难道没有人发现这是一个天然的倒装结构吗？天天哭着喊着要写倒装句，你背一两个句型不就可以模仿了吗？像这种句子就属于我讲的典型的可以考虑背诵的句子，就背诵一定不是一个被迫的过程，一定是某个句子你觉得哎，我可以驾驭，我能用，我就模仿一下。所以出现 Under no circumstances should you turn your back on your country， 在任何情况下你都不能让自己背弃国家。立马总结 Under no circumstances should you do something。 那同样的道理，这句话翻译成在任何情况下都不，那么如果我需要写一个句子叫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会怎么样，来怎么写？比如说就把这里的 no 换一个词就可以了，换成谁？换成 these， 就变成了肯定句型。来，我们读一下 Under these circumstances should you， 叫只有在这种情况下你才可以怎么样啊，那是一个道理。那么倒装结构出现了。好，那么在这句话之后呢，我就忍不住要提到我们这部创造了中国票房纪录的电影《战狼》。那么我们伟林专门做了一张《战狼》的海报啊，那么当时是发在了我自媒体上，给大家发了一个版本的翻译。虽然关于这句话的翻译有 N 多个版本，但我个人最喜欢的版本是这个，因为这当然了是先有中文再有英文表达，所以我们在翻译的时候可以自然翻出 N 个版本。那么我个人最喜欢的原因就在于这个版本所用的词相对简单，那么真正传达含义要精准还是要用小词。犯我中华者虽远必诛，那么这句话叫做 Those who challenge Chinese resolve will have no safe place to hide， 叫做那些挑战中国的 resolve， 这个词用的非常传神啊！大家以前学 resolve 只知道它做动词 resolve 叫解决问题，来自于词根 solve， 而 resolve 其实还有一个意思做名词叫决定要做的事，也就是任何挑战中国决心的啊，挑战中国决定要做的事的人 will have no safe place to hide， no safe place to hide 叫你无处藏身，叫 no safe place to hide， 那虽远必诛的意思不就是你躲在哪儿我都要诛你，那不就是 have no safe place to hide 吗？你躲在哪儿我都能搞定你，所以这句话非常传神而且好记，其他版本我个人认为都不如这个版本清晰简单，所以这句话推送给大家报去背诵。当然也欢迎各位把我们伟林做的这张海报做成你的桌面，或者做成激励你自己在每个阶段学习啊所给自己打气的一个句子，我们可以把它背下来啊。犯我中华者虽远必诛，叫 Those who challenge Chinese resolve will have no safe place to hide。 那么与刚刚上一句相比，这句话就是我们要传递的正能量，而刚刚这一句 Under no circumstances should you turn your back on your country， 两句话的指向性方向情感是一致的啊，叫任何情况下都请你不要背弃你的国家， Turn your back on your country 翻译成背弃国家背叛国家啊。我们再往下走， turn over 什么意思？来 over 叫翻过来，翻 over 本来就有一而再再而三的意思，所以 turn over and over and over 啊，叫一再一再一再啊。我看过一部美剧当中有骂人的，叫 you keep let other man fuck you again and again fuck you over and over and over， 我就不去翻译了，很污啊，老司机又开车了。那么 turn over 什么意思？第一个翻过来，比如 she turned over all night and couldn't go to sleep， 像昨天一晚上翻来覆去无法入睡。那我们所说的中国人讲的辗转反侧以后可以怎么翻？辗转反侧不就翻译成 turn over all night and couldn't go to sleep， 甚至不用提到 couldn't go to sleep， 直接用 turn over all night
也知道它的意思，就叫反转，辗转反侧的意思啊。我们再来看第二句，叫 She turns the new plan over in her mind. She turns the new plan over in her mind. 啊，她开始干嘛？在她的脑中仔细的在反复，在仔细盘算一个新的计划，就是一个新的计划在脑子里翻来覆去，翻来覆去，叫做 turn over. 所以叫 She turns the new plan over in her mind. 啊，叫 She turns the new plan over in her mind.好，再来看下面，交，移交，把东西交上去，怎么说 ？They turn the thief over to the police. 他们把小偷 thief over to the police. 啊，有了一个 to 就更清晰了，把这个小偷移交给了警察啊，所以叫 they turn the thief over to the police. 所以像这些意思，你都不用背上面的中文，你三个例句读完，慢慢的语感越来越好，就在于你不用看中文意思，也能猜到这个词组。在此句话当中所表达的意思，就比如说 they turn the thief over to the police， 你也知道把这个小偷 turn， 这里的 turn 的感觉就是扭过去了、啊、把 小偷扭去见警察、啊、交给警察， turn somebody over to somebody， 把某人交给某人、啊、